这音乐让整个虎神街都神采奕奕。哎，这套功法还差些火候。崩山裂，不管任何时候都不可放弃必胜的信念。对练结束，下次要动真格了。好啊，那你可得多多努力。哈哈哈，小虎正年轻，老虎也正当年。小家伙活泼好动，最适合神虎腿法。虎神街的安宁由我们守护。虎啸山林，叫一声师父，以后这里就是你家了。年兽出现，猛虎也该苏醒了。同此心，共此力。哦，听说你想来体馆，气沉丹田，拳如风，让人飞翔的不是翅膀，而是一颗想飞的心。傻小子，武馆欢迎所有喜欢他的人。神虎据此，神虎一跃，威震天地。我的武道守则：茶泡七分好，劲发九分妙。我相信你，虎神大将军。武馆传承的不只有一招一式，还有虎神的精神。武馆授徒只在心诚，武者虽强，但以武服人却非真正的武道。习武不是争强，而是立一道门，护一方人。习武三要义：神要定，眼要准，招要稳。闲了大半辈子，也该活动活动筋骨了。休想越过此门，扬引虎之威。要练拳，先练心。以和为贵，承让承让。英雄不分年纪。这首入阵曲又令我想起了当年的日子。